感恩您收看今天的大爱人物志，我小明。今天要为大家介绍一位在瓷器里脱胎换骨的人，什么人呢？我们来看他的照片哦。这位就是今天的最佳女主角，家住台北松山的张姬芳师姐。您看照片中的她，笑容可掬，让人心生欢喜。不过，还没进来瓷器前的她可不是如此啊，从小因为家庭环境的关系，让她有着侠女的性格，爱打抱不平啊，理直气壮。先西伯公啊，那也抓一个萧伯登来处的啊，常年忍受他的坏脾气。不过后来，姬芳师姐进来慈济做志工之后，有了大大的改变，不仅调和声色、温言软语啊，还戒掉了十多年玩股票的习惯，将原本爱赚钱的欲望转变成用作好吃的素食料理，跟大家广结善缘的欢喜心。到底慈济如何让他脱胎换骨呢？我们来看。张姬芳师姐唔惊闹亏，但是要求进步的故事。这个红烧番茄汤基本上它有很广的用途哦，它可以煮面，可以做烩饭，甚至可以拿来炒菜当佐料。然后我还要特别推荐这个冬菜粉，冬菜粉我们可以把它拿来当。这个高汤粉来用，比如说公立永吉的维亚哈，为了推广花莲慈济精舍生产的静思资粮，张姬芳脑力激荡，研发数十种菜单，要大家把健康送上桌。课程一开，透过他的教学，马上就吸引很多志工参加。这个番茄，这个番茄已经剥皮了，番茄买回来洗干净，把它放在冷冻，好，再拿出来退冰，它直接那个皮，好，你给不觉得一的。好，你的皮骨料都弄起来，因为现在的食物不安全，然后上来也很忧心，说大家吃的不健康啊，所以尽量就是自己我们精舍可以掌控的哈，然后也研发一些的，我们比较方便，可以马上就可以拿来当食材，也不要浪费很多时间，然后加上就是说，他自己本身有那个研发的精神，他就会去搭很多的食材。然后退出来，然后自己就觉得说，不错，就介绍给大家。不管你是什么容器，就是一碗面粉，半碗热开水，开水一定要100度的哦，好，最起码要70度以上，这个才算是烫面。打面啊，什么酥皮做的，我已经给它扁了点。其实哦，它也不是讲，台湾烤出来，但是有它的认真，爱认真去研究去学习。个精进，吼，去研究安尼吼，他就拿出他的一套出来，啊，煮出他的一片天地。上面一定少不了酱油，你知道吗？所以我们要淋我们要淋一点酱油。现在都尽量不加糖，我都加味淋，我炒菜也都是用味淋比较多。好，那我们就放一点点的味淋味淋是用糯米晾造的。虽然只是家庭主妇，但是张姬芳目前的料理功力已经是老师级了。授课内容从烘焙到创意料理都有，而今天只透过一包简单的红烧茄汁汤包，就料理出一锅香气十足的红烧面疙瘩。从上课学生的反应就知道成不成功。面疙瘩好不好吃？好吃。以后这个单层是高汤，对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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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就是我们的五谷粉加新鲜的南瓜和的。其实我刚开始的时候我都是做甜点，做糕点比较多。我刚开始的时候就做蛋糕啊，自己去买一本50块的食谱回来做蛋糕啊。结果做了第十三次才成功哎。我做了一天哎，从我先生去上班，然后做到半夜12点哎。
就是这种锲而不舍的精神，让家中厨房几乎变成他主要的生活重心。早期研发料理，一天非得站上8个小时以上。张基芳笑着说：“当灵感来时，半夜睡到一半，先生可找不到人。以前真的睡不着，想到一道菜，然后睡不着，你怎样都睡不着的时候，那只能爬起来做。用我们的香鸡饭，我发现比东门更好用。”对，它会吸水，然后更好吃，然后有饱足感，然后吃的也很健康。面包啊、馒头啊，我都是自己做，我都自己做，很少外面买啊。搭配着近似资粮，张基芳脑力激荡做出的创意料理，不管是甜点类五谷粉南瓜饼，还是香鸡饭咸饼，或者是香鸡饭做出来的烤披萨，各个满足大家的味蕾。张基芳不只要大家觉得好吃，更重要的是要让大家吃得更健康。好，我们把它关小火。哦，吃饭皇帝大吼，民以食为天啊！真的非常感恩基芳师姐啊！哇，转法轮之前先转食轮，今天大家有口福了，因为她有带点心来，等一下我再介绍。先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啊，除了基芳师姐来之外，领导的先师叔下来啊，我们的林振宇师兄，感恩欢迎。大家好。还有一路陪伴呐、这十多年来陪伴你的好法亲，给阿妈回家再打开来啊哈！我们的黄淑娟师姐，感恩，谢谢大家哈！三人行必有我师啊哈！您就是一位老师，我跟大家报告一下，这我昨天特别跟泸州净思堂慈济大学社会教育推广中心查证的资料啊，师姐在3年前哦，2010年9月8日开始在那开课啦，把你的手艺传承给大家。他开过许多堂的课哦，有巧思烘焙，有美味面点，还有巧思烘焙及蔬果巧艺，还有创意蔬食料理啊。是，哇，所以说你米买啊者，饭买啊多者，蔬食料理马上走啊，而且去年还在松山联络处办了12堂的净思资粮推广的教学课程哦。是，请问淑娟师姐应该点点加的也点心吗？对对对，我们经常吃到她的点心。你第一次吃的感觉怎么样？有人都很讶异说，因为怎么家做的跟专业的怎么好像不输专业的，就觉得她很用心、这样子。像她今天就有带来好几盒，好几袋哦，打开看看哦。她不只说做了，还有那个包装，她也很蛮用心去把它做成很专业的样子。像这我淑姐，你今天嘛不用破费，我专门去米包店、糕点店买啊，他说这没有，他我自己做的，都他自己做。你要做个来宾，那水当当啊，搁改包起来啊那样。哎，是啊。哇，那你说你也办过义卖哦？有办过义卖。听说为了义卖还烤坏一个烤箱啊，做蛋糕。哦，是哦，哎对。谁啦？另外，这个真的送礼自用2箱，你怕贵你看卖。这也是店的摆得几啊贵啊百块应该拢卖袂掉嘞。啊，盒子怎么来啊？盒子是一个会员结缘的，他本来开餐厅、后来收掉了、那留了很多的这些盒子、然后我想说啊，我们就资源回收哈、那我就把它保存得很好。那您要陪他上菜市场吗？会。通常我是礼拜六礼拜天才有机会陪他上菜市场。你就当一个好先生，陪他去市场采买这些东西。当挑夫，当挑夫。其实哦，好家在文安，他无田公伊大还说在无点对啊。对对，他做事了啊。其实他每次采买东西，有时候如果说要广结善缘，很多人的话，东西蛮重的。他要这样上楼梯，其实蛮辛苦的。所以我们也很佩服他的那种心呢、他想把它做好，然后他就。没有去考虑到说东西多重，他还是把它扛到4楼这样子。一间敢要开钱，主家的料理用哪个家？对对对，他常常这样子。以前那么爱钱呢，我开场讲说你这个玩了10多年的股票啊，以前的目标追求就是急急急。小时候家里也缺钱吗？有、小时候家里很缺钱。因为爸爸帮人家做保，对对对，就瞬间什么都没有了。那时候虽然是小小的年纪，可是有体悟到金钱的可贵。因为家里从小经济上有困难，所以你就想要赚钱。是，所以不管是婚后两个人很胼手胝足的经营这个爱的家庭，是，你要做手工啊。对，
帮人家带小孩，是，然后还传承你婆婆的福州菜，你还做年菜，还是做料理跟大家贩卖啊？对，外卖是，只要能够可以赚一点点的蝇头小利，我都不会放过。那这样很好啊，为什么后来要用贪心的方式、投机的方式玩股票？因为后来慢慢生活改善了啊，那小孩也大了，那想说人就是有一个惰性，想说辛苦的事情过了就好了，想说做一些比较简单的，然后又可以马上可以收到成果的，对对对啊，所以我小女儿读幼稚园的时候，我就一头栽入股票，送她去上学，我就到股票公司去了。但是股票中午就结束了，不是吗？是中午结束，因为我先上班嘛。那我婆婆也不在台湾啊，那个时候她已经到加拿大跟我小姑住在一起。是啊，所以我几乎没有人管啊，肆无忌惮。是，所以我早上做股票，好，下午喝下午茶。哇，生活好悠哉、喔、我只要吼赶上5点回来做晚餐就好了。那个时候他的心情会朝着随着股票的起起落落有改变吗？基本上会。那个假如股票不好的时候，当然是脸色会比较不好一点。所以家里的情绪完全被那个红字或是绿字来影响啊，会那起收红盘啊，及跌停板啊。是，有一次我就是脸色很难看，我师兄说到底是怎样，我都不讲话，那食之无味。他看起来好像事情很严重，他就说，我们的房子还在不在？哎呦，我说在啊，他说那有什么好担心的？好好吃饭。股海真的是啊、一望无际啊，哪里找得到停泊的地方啊？就是此际。他如何因为在股海里面这吃到苦吗？还是赚大了钱要收手来停泊在此际的港湾里面呢？影片完之后我们继续再聊，好不好？好，感恩。很具有侠女的个性，以前都说她是侠女，她做事情就是很认真，然后只要她答应你的事，她一定使命必达。志工口中的侠女总是说到做到，除了承担香积，每周二她可是松山联络处的福田志工班长，承担到现在已经有12年之久，即使身体不适，该做的她一点都不马虎。好，你看我刚刚弯了那么久，我起来就会痛，就是那个腰椎哈，它就突有微凸一小块出来，它可能就是压迫到神经。然后医生就说叫我动作不要太快，然后不能久站，然后不要拿重的东西。可是有时候常常自己会忘记，做瓷器就是真的很欢喜啊，也不觉得痛，你知道？南宫啊，跳跳跳跳跳跳，跳的鬼啊！要慢哦，可是越做越快，连吃饭也是，自己告诉我说要慢一点，可是瞬间一个便当5分钟吃完。这个是怎样啊？我不知道，我好想去问医生，医生这个到底是什么毛病？那他是一个很乐观，然后很豪迈啊，笑声很大声，好，那是一个很虽然外表娇小，但是他非常有那种坚毅的精神。然后他腰已经受伤了，有时候我都还有点舍不得哈，他这样子腰受伤了，他竟然还是要拖着身体这样子去上课。那一瓶这大瓶啊，呢吼，用啊足清气的哈。你去看，发金嘞！好亮哦！对呀、啊、对呀、啊，菩萨都发光了。腰伤加上膝关节退化，虽然让陈丹活动有些阻力，但每做一次，张基芳总是痛快痛快。赚到最多的就是和志工们在一起的欢喜心。病痛有时候当然都会起一点烦恼心啦，可是我觉得还是没有关系啊，既然已经进来了哈，那在我的领域我可以承担的，那我还是那句话，就是甘愿做欢喜受。2000多年前啊，佛陀在说法，有他有你也有我，在佛陀的灵山会上，我们都曾经
有这样的华脉种子啊。除了香积福田，还有读书会、组队会议，很多活动都有他的足迹。参与慈济已经迈入第15个年头，他的热情未减。不过他说，刚开始慈济志工邀约他，他可是拒绝的。一直在旁边一直催我说，你到底要等到什么时候才会进来？然后我就突然回他一句话，我说，哎，我敢玩。就是我甘愿，我欢喜，我才会进来啊！真的，我后来进来慈济就听到上人说哈，甘愿者啊，欢喜啊，我就很惊讶。谢谢大家，晚安，晚安。晚安啊、首先也很感谢各位哈，因为百忙之中啊哈，能够抽空来。那首先我们今天有两个事项要布达，志工的那个排班已经下来了。那另外一个就是岁末祝福，甘愿做欢喜寿，这一句话让张基芳心领神会。所以不管是从事任何的慈济志工活动，即使做得很疲惫，依然可以看见他付出无所求、满心欢喜的甘甜笑容。做慈济本来就应该要欢天喜地啊，脚踏实地啊，你得让幸福快乐无对比啊啦。是。刚才我们上半段有讲到，因为爸爸有情有义帮人做保，所以家里的经济受了影响，你一直想要赚钱，做了手工帮忙带小孩卖菜之外，玩股票是个最快的方式啊。但是后来为什么放得下这个欲望？听说跟921大有关系啊。是，对，那个因为921快乐世界哈，就带我到灾区，然后就当下看到灾民的痛苦，失去亲人的痛苦，那我觉得说，瞬间觉得说，哇塞，这个当下灾民的痛苦哈，让我不知所措的怎么样子的去安慰他。你的慈悲心、怜悯心被激发了。那我心里想说。我回来，嘿，整天就这样子吃喝玩乐，包括做股票，这个瞬间接着说，人生真的是很无常。我为什么还在做那些的事情？所以我就回来，我就立即的投入。OK，所以享福了福，福尽悲来，还不如见苦知福之后要慈福造福了。是，所以当他跟你分享他去灾区看到了这些苦状、这些无常的视线之后，您竟然愿意把家里现有的经济可以允许的能力之下，捐了12间的大爱屋。是。那时候一间大爱屋是12万嘛？是。师兄跟你说他要捐几间？8间。8间，12×8，96万啊。是，我后来问他说为什么要捐8间？他说，基本上我们这么多钱，这么这些钱而已。然后如果是我们的房子倒，应该要这些的修缮费。哦。是。所以无缘大慈。同体大悲，是的。你虽然没有到灾区去，是，但是听他的走讲，看到电视媒体的报道，你心里也想要发起一些助人的行动哦。是，那个时候就是自然会有一种那个善念会自己会发出来，是这样子。96万也不是一笔小数字哎。那个时候是也是尽自己所能啊，就是超过了我们也没有办法做。OK， 进来之后当然会开始改变，包含我刚才说。你拜公耍这些消薄啊？是啊，他看起来以前真的这么糟吗？那是以相对来讲啊，因为他在我们的家风来讲，是我们是一般来讲，我们基本上应该是算一种烂好人的性格，我们比较注重说要圆融这样子，忍耐，宁愿吃亏不要占便宜。对对对，但他是得理不饶人，他拔刀相助，对对，或是这个路见不平。这里一起头几百钱，你有感受到吧？十几年前都几百就这些。有那个他就是个性比较直嘛，所以比较会容易有的人会不容啊，不容的话，他自己当然会内伤嘛。好，所以小王师姐是他有改变，从我认识他到现在，他一直在改变，他变得比较能包容，而且也脾气也变得比较，就不是他讲的那种啊。马上就会发作，他会想一下，他顿一下，
至少会比较圆融把它化解。你也是这个经营事业跟师兄经营事业有成的实业家嘛，算实业家夫人啦、啊、哈、哦。啊，但是你怎样讲，钱，俗讲啊，有够就好啊。对。重要是要怎么样法入心哦，多读上人的法。对。所以就在你们公司的楼下办了读书会。你哪个帮我来参加？有有有，师兄师姐，师兄还是我们的班长。你上班呢？对，但是晚上时间、嗯、都 OK， 他就空出礼拜三的时间。然后我们本来是礼拜二啊，嗯，啊后来因为又改了礼拜三。像伊安尼无，他很少缺席啦。伊无受尽主行委员嘛，敢是报时金是做咱龙洞，伊敢听我盖认真哦。对啊，那基本上他也认同我们上人的法，嗯、他也是有受益啊，嗯、就是说他。看到师姐的改变，他也觉得慈济是一个很好的团体、嗯。这你就要来见证一下。他邀你参加读书会的时候，你是想说，嗯，那无随波的讲啊，我来陪来，还是讲，你觉得要来一探慈济这个大家庭到底什么奥妙，让他可以改变呢、啊？这个讲起来也是一种因缘在、嗯，就是说发现他的改变以后，就是说在这个里面法里面一定有我们平常。不太能感受到的东西，让一个人的这个能够潜移默化、嗯。所以我们也要探讨一下，说到底是什么原因？那我们来进来看一看。那进来上了几次课以后呢，大家心得交换了以后，一发觉还不错，自己能够接受，那就安、啊、那也不多嘛，反正就是一个礼拜一次嘛，那就自己就把这个时间把它这个节省出来，那就陪着太太一起参加。所以听说您当班长啊？还是。众位师姐们的抬爱，你会摒除万难来参加这个读书会吗？会，就是说基本上会把应酬尽量把它排除在礼拜三以外，这样子，尽量做到不缺席。所以我们也欢迎林师兄哦，真的从容懂容易懂事，真的变成我们的慈诚护法啊，对不对？您这个辛苦了大半辈子，尤其二十年前你在香港外调，在香港生病的那段时间，感恩师姐一路的陪伴了、啊。是，没错。几乎等于说这二十年我等于说等于重生一样，因为我那个时候是脑中风，是算很严重的，是脑溢血，在香港，在香港脑溢血，所以算是非常严重的。哎，那么讲一个大家很震惊的，就是说我脑血管爆掉的时候，血压是高到276，那个还是我血管爆掉以后半个钟头送到医院以后量到的，那爆掉的那一刹那，你看会高到什么程度？哇！所以他回来台湾留职停薪的那段日子，都是你细心的照顾。是，也应该的啊。那、嗯、不止那一段时间，这之后的二十年，几乎我的三餐，而且每天的早餐，他都会帮我准备的，就是比较养生的早餐。这样的话，对我的身体的调养，嗯，就是基本上，像我们这种有脑溢血的病患来讲，嗯，就是少油、少盐、少糖，这是一定要做到的。对不对？但是假如我们平常在外面上班，嗯，中餐已经在外面吃，但是早餐就变得很重要，嗯，对不对？嗯嗯嗯、那早上不管他晚上再累、嗯、他一定会起床，嗯，来帮我做好早餐，让我吃完才上班、嗯、这样子。所以有缘结为夫妻了哈、嗯哦、不管过去是萧伯啊，还是爱生锅比喝下午茶，但是种种的事情九二一之后让你彻底改变了。是，最后感恩你再来给我们这些同仁吃的这个糕点啊，是这个吃甜的，叫你好报透天，好缘结到满天边。啊，吃册册，叫你的事事到人册。啊，吃饼，叫大家出好囝，好不好？哦，感恩啊！好，转法轮前，先转十轮。是是是。感恩三位，祝大家感恩感恩感恩。感恩感恩